这贴秋膘的季节啊，最适合吃羊肉了，尤其是这北京孩子，从小最爱吃的一定是这羊肉汆面，又营养又温补，而且啊，这做法还简单。包您学会了之后啊，3天不吃您就心里痒痒。羊腿肉啊，改刀切成厚片，大概就是跟这个硬币一样的这种厚度。您要说我懒得切，您买那现成的羊肉卷，把它化冻了之后啊，也能用。因为小的时候经常是家里头头天吃涮羊肉，第2天呢这吃不完的羊肉就变羊肉汆面了。切好的肉片，咱们直接加水给它清洗一下，去一去表面的血水，捞出来挤干水分。洗好的羊肉，咱们来给它做个腌制，来点生抽酱油，再加10毫升的老抽，再来上点胡椒粉。盐，用手把它抓匀，汤汁儿全吃进去了，然后来上点香油。这个香油呢，起到一个表面会稍微封一下的这么一个作用。最主要的什么呢？是偷偷的给这个肉啊增了香。所以啊，有些人可能说，您做出羊肉汆面就差那么点味儿，差的是什么？就是这点香油。羊肉就放在边上，不用管它了。咱们接着来准备切葱，大葱2大根，斜刀切眉毛葱，就是为了断了这一筋呐，吃起来不塞牙。再准备上点蒜末，这配料咱就起锅，开始来做这个羊肉汆。锅热，直接咱们加油，不用等油热，咱们就可以下葱，把这葱啊在锅里稍微多煸一会儿。以前说这北京人说话也很有意思，汆这个字啊，你要正音读汆，它就是个动词，加了个儿化音，汆就变成了名词。这葱儿得炒的也有焦黄的状态，这个时候的葱呢变得特别的香。把这葱往后捋一捋，再补点油，把这个羊肉放到这个油的位置。其实这个各家啊可能也有各家不同的做法，像我们家街坊以前都是葱完了之后就加酱油，加完酱油就加水，水开了之后再把羊肉片汆进去，叫做羊肉汆面。我们家呢，我奶奶说这么炒完的羊肉香，而且呢不加那么多水。虽然是吃个汆面吧，还是得以吃肉为主。慢慢的把这羊肉炒到断生，汤汁出了，羊肉也断生了，把葱拢过来，然后蒜末，这蒜末要加2遍，这是第1遍，要把这蒜香味炒出来。蒜香味出来了吧？酱油，这酱油的香味出来了吧？来上一点糖，加完糖之后，咱就可以加水了。将把这羊肉啊持平，开锅，差不多有个2分钟就好了。最后要来上一点灵魂，解腻提香就靠它了。10毫升的醋，顺着锅边走，稍微一搅和，关火，给它装出来。另起一锅，来上点油，花椒粒儿来个30粒儿吧，2遍蒜末扔到这汆上。这花椒呢炸到半糊不糊，直接把这蒜上浇啊。这呲啦一声，是不是把您火已经勾走了？搅和啊，要把这花椒油和这个蒜末的这个味道搅和到一块儿去。再往面上一泼，起火开搓。